小时候吃的手擀面，配上青岛的炸串，店铺的名声响当当，带大家去尝一尝，好不好？还是因为吃了饭，走着。哎呦，里面没人了，人家都坐外面了。你好，这碗面在这儿。嘎啦芸豆面吧？你们家什么是招牌的炸串？腱子肉、里脊肉、鸡心、鸡胗都是自己做的。这个好久没吃了，小时候吃那个蛋卷儿，好像我们小时候赶集吃那个，真的。56号，一会儿叫号给你送桌上。啊，对。哎哥，你拍一下他，他想入镜儿哈。你有什么账号？我叫青岛老公，皇宫的宫。皇宫的宫。不是那个老公的。不是。56号。啊，这，谢谢。哎呀，谢谢。嗯，好。小份的啊，橄榄云对面。这叫一个筋道。你看没有？清炒的面条其实也很多，特别在老四方那一周围，都是开了好多年了。那个时候那边就是那个机电厂啊、职工，他们下了班就渴望吃这么一口又热乎的，有汤有水有面还有菜的，所以那个时候遗留下来的面馆特别多，而且味道都特别正。肉鸡，它这里炸串最大的好处是没有负担，花生油炸的。鸡胗。我觉得这个酱料吧，看着能腻，但是吃起来是真好。没想到这口这么对味啊！这啥啊？牛肉。哎，牛肉有小香。这炸串我发现辣椒面那香味特别突出的呢，金黄的烤梨。小时候蛋卷啊。蛋卷它的味道就是外面这一层它挺硬的，但是里面就是咬得很踏实那种感觉。这顿饭真吃饱了，朋友们可以来尝一尝我们这个青岛的各式面条。那句话，我们只分享好的味道。再见。